虽然同样都是姐姐，但海陆的心理年龄成熟，会包容于小童的坏脾气，而且把什么事都打理得井井有条。但陈小云不同，虽然比于小童年龄大，但心理年龄还不如于小童。两人吵架时，于小童发脾气，陈小云就不甘示弱。也正是这样，两人的恋情仅仅维持了1年多。而于小童除了对待感情不理智之外，在做人做事方面也很幼稚。在之前，金晨和于小童等嘉宾一起参加了一档综艺，在节目中有一个活动是让嘉宾骑马，大家都是艺人，对骑马这项技术自然不精通，所以需要专业的指导。但没想到金晨刚上马，马就像疯了一样跑了起来，把毫无准备的金晨给甩了下来，并且还是头着地，让一旁看着的林志玲吓得花容失色，而金晨直接住进了医院。后来金晨在节目上讲述了这件事，原来是在他刚坐到马背上的时候，于小童就在金晨的马屁股上拍了一下，还大喊价，这才导致金晨摔下马来。幸亏没有生命危险，但也被摔了个脑震荡。参加这种户外综艺本就有许多不确定的因素，而于小童没有防备不说，还干扰其他人。原本以为他会因此长个教训，但在一档类似真正的男子汉的房屋精英之新兵报道这个节目出来的时候，里面参加的人有杨洋等人，同样还有于小童。其中有一个环节是杨洋队伍里的人进到山洞里面接受毒气的训练，当时杨洋与于小童、吴越还有张宁江一共4个人，但节目组只给了3个防毒面罩，这时就需要他们团队配合。